哎，大家好，我是迷之声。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一段《马里奥制作二》，也就是《马里奥创作家二》这个官方名字的一段视频。什么？迷之声？难道你也是玩马造的玩家吗？不是，你看我才刚开始打到这里，我现在甚至只有一套婴儿装，是新衣服。你看我只能打打简单的，太菜了。那么为什么呢？是因为首先最近很忙，然后呢，在网上看到了似乎相当有趣的一关，然后呢就想，哎呀，这样我不就可以录一个短一点的视频了吗？所以说你看，人在摸鱼的时候真的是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甚至我现在还在石头记里面刷刷刷。好的，那么这一关的 ID 呢是 P5969855G， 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关卡呢？没错，它的名字叫 3D Maze House 三 D 迷宫屋。这是一个把马造二做成了主视角冒险游戏的一个关卡啦，就非常适合我这种老年人啊，因为不需要考操作，对吧？只需要上下左右选就可以了。我这个后期在这里为大家解说一下，因为令人震惊的实在过于太菜了。所以在这里的时候竟然没有反应过来啊，是要走过来才能上升过来的，这也太菜了。然后第一次玩的时候真的就是菜到了这种程度，所以我录了第二遍。那么接下来我们直接切到第二遍去吧。哦，我们现在应该是要往上，对吧？来，我们往上，下面有我们的小地图。这里不能往右走啊，啊，不能往左走啊。我要去看汪汪。哦，原来。哎，站都站不起来吗？哦，不对，上面有那个。你看左边显示的就是我们目前向前走的位置了。前方深处有一个汪汪。啊，这边。对啊，它上面是一个什么来着？是顶。左边还有什么文本可看没有？不是，你看这个，因为它做了一个伪 3D 的效果啊，所以真的让人感觉它是在一个房间里面，但是结果这边头就会被顶到，就会有点适应不了。好，我们现在往右走。现在它的视角呢变成了这个左边这里显示的红色箭头代表我们现在上下左右时候面向的方向啊，这个方向呢居然前方没有路，只能往左走，也就是左转左下角这个地方啊，二楼，对吧？它是这个意思吧，写了二楼嘛，二楼左转。这什么？这边好像没什么东西嘛，上、哦、差点被坑，没事。这个是到了天花板上了，对吧？感觉像是做了一个从屋子里出来。那么我们从这个管子往下呢，就是后退，后退回到了这个位置之后啊，这一关是不是就没有了？就要出来。然后呢，这个最下面的应该还是一样，就是退出去，我们是从这个门来的，所以呢我们往右转，右转这边一个是往前一个是往右，前方门怎么还有叮叮当的声音？哦，你看它从这边看就好像是个电梯的样子，对吧？
那我们应该是右转。之前确实可以通过左边的这个图像啊，左边的这个场景呢，来判断应该是要往哪边走的。前方左边有一个炮台，啊，要拿钥匙。等一下，等一下。喂，什么玩意儿？好的，那我们再一路退回啊。他为了做成这种样子啊，他把每一个这个场景搭得如此的复杂，但是结果呢，就导致总体来说就不可能玩的内容做得太复杂了，对吧？好的，这边又是一个往前走的话是要往右，应该还是要上楼，可能会到 2F 什么。我们先左转好，这是一个死路，这个是窗户的意思吧，对不对？一个口，上面两朵云彩可以看到。好，那我们往上，往前，不能说上，对吧？好的，这边呢是需要，你看左边下面的这个箭头呢改了，我们是要接着往里走，走到尽头。喂，好，把这个拿过来。好，我们钥匙已经到手了。这上面是不是要我跳在？等一下，等一下，是不是要我跳在那个上面才可以进门啊？否则没有落脚点，对吧？老年人不容易，好吧？开门。好的，所以呢，他这里啊就只做了三把钥匙的地方。不过这样做真的算是OK， 我们去坐电梯了。生气毛毛虫，左边还有人说，如果把那个汪汪那边的东西带过来的话，甚至变大了，近大远小之理。等一下，不要啊！那人说他把汪汪那边的那个东西啊，弄爆炸了，直接把它砸掉了，于是就卡关了。他甚至在这个场景啊，通过在屏幕外的这个一大一小两个，把这个缩放都做出来了，太强了。好，刚刚是不是还可以往上看呢？可喜可贺，是不是跳一下还能拿到更高分？好的，我要再来试试看。我试试看那个右边毛毛虫那边啊，不进什么来着？一开始的时候，对，好。这个花其实是等于给你血量了，因为本来其他地方也用不到的。他除了拿钥匙的之外的几个地方呢，就没有做啊，都是死路，纯粹弄弄风景而已。什么？你看我这次换了个装啊，打得有所不同了吧？好，坐电梯了，这一回没有那么挫了。当当当的声音就是里面毛毛虫在走嘛，对不对？而且还能赚到这么多分，不容易。是的，我是买了这个游戏才知道，什么？原来还有剧情模式的吗？啊，我还以为上面这道光还会展示出什么东西给我。
啊，又忘跳了，800分，好吧。抱头蹲房，你看我也是一分多钟人事了，对不对？下面，好、哦，怎么可能呢？这怎么做到的？啊，英国网友，你聪明又……还有人画了一幅画，他等于是什么呢？他把这个，他把左边纯粹当成是一个展示屏一样的地方，右边的这个线路呢，反正是可以四处连通的，用这个水管就和门就可以传送到不同的位置，然后每一个地方呢，都描绘出你当前所在的向前的这个感觉。啊、哦，这个真的就是带着镣铐跳舞，用一个勺子雕出了一个雕像的这样一种感觉。嗯，那么今天的摸鱼是不是就可以到这里了？哎呀，真是轻松愉快，可喜可贺，可喜可贺。顺带跟大家汇报一下 ，Switch 呢有了 TF 卡，然后我现在有一个蓝牙音箱了，所以呢，今天也算是这个换了音箱和这个 Switch 有了新的装备之后啊。第一次录一个视频试试看，哎，我们将来有机会的话，不过我觉得风花雪月这种就太长了，我还是自己打比较好。这个星云锁链我们到时候可能会直播一下。回头一看，我的石头记居然还在刷，哎，刷了多少了？以及39个箱子，以及我们是不是应该在这个选项里面先把这个音乐给打开，不然没声音啊。来，开箱。好像没有特别高端的东西，手拿两根艺术体操棒，双手摆星星欢迎你。好的，那么石头记呢，同样也是下周这个直播的时候接着刷一刷。我这个周末的时候啊，一边做翻译活，一边让他在后台挂机，这样呢，下周的时候啊，就可以刷刷刷的形态给大家看看后面有什么新展开了，不会打不过了，对吧？好的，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摸鱼结束。